Hello， 大家好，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我觉得很不错的 App， 它叫做 TokenSet 啦。最近都常常听到很多加密货币NFT 等等的词汇。今天为你们介绍的是一个钱包 TokenSet， 他们有一种自动 AI 量化机器人，它是来自一个美国加州公司，2017年就创立了。那它里面有很多主流的货币比如说 USDT、BTC、以太币等等的啦。怎么操作呢？很简单，只需要2分钟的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要注册啦，底下有连接，你们可以按下去。这里就输入你的手机号码还有邀请码483999，直接注册。注册完毕进去之后呢，你就可以看到这是你的钱包，然后呢，你可以按上充值，你可以选择数字货币充值，但是目前 TokenSet 暂时只支持 TRC20而已。那第二种方法呢，就是法定货币充值。法定货币充值的意思也就是 online transfer 啦，你可以填上这里你要多少钱，可能说500块，丢 USD 大概是17.3708。你确认支付之后呢，它就可以带你去使用你的银行户口来进行充值的。充值完毕之后呢，你可以点击市场，你就可以选择不同的这个货币就比如说你要选择 USD 呢，你会看到这里有分1天、15天、30天、45天和60天的，它会估计每一个月的收益不一样那我个人会比较建议放一个15天。点击这个底下去的话呢，就可以输入你要的投放的这个金额，可能说100块美元，然后这里输入你的交易密码之后按确认的话，它就去启动它的 AI 机器人，在美金、比特币或者是以太币等等。比如说现在的价钱是2000块，有的交易所是2000，有的交易所是2010，都会有一点差距。机器人呢会在2000的时候买，赶快到2010的交易所去卖，算是跟派网的这种网格买卖不太一样。比如说你投放15天的机器人，也表示着你需要15天之后才可以关闭这个机器人的。那其实它每个小时都有收益的给你们看看，点击这个团队。再点击这个交易收益，你就可以看到它每一个小时其实都有收益的。OK， 那其实你可以看到我这里面有124 USDT， 大概是530块马币左右。那时候我只投放了大概117 USD， 大概是500块马币左右啦。这低买高卖的机器人已经在短短这几天之内赚取了大概7个 USDT 啦。那如果要提现怎么办？你可以点击钱包，然后按提现，选择数字货币提现还是一样，只可以进取 TRC20， 或者是你可以选择法定货币提现，也就是可以选择你的银行账号，然后你可以选择提现多少钱，在这儿3天的工作天之内呢，就会进到你的银行户口啦。你会看到我这个机器人呢，已经运作了大概8天左右等它完成15天之后呢，我就会在我的 IG 上面 update 给大家啦。这影片呢，只是一个短期试测，但我会持续的试用1个月。最后投资有风险，大家一定要有兴趣，并且做好功课再来尝试。如果有兴趣，可以点击下面的 Telegram 的连接，到群里我们一起研究。好的，本期视频正式开始。Hello， 大家好，又是爱的人，不是一个车评，只是 BOV。欢迎回到我的频道如果你们有看过我以前的视频呢，我有试驾过一个 BMW M340i， 那个是一个 3.0 Inline 6 Turbo 的一个引擎啦，3 Series 里面的一个性能版，它是在普通的3系列之上，还有 M3 的之下今天呢，终于有这个机会，我身后面这辆 BMW 330i G20 那么这辆车是一个原装车，除了这一个亚尾是不原装。这个影片呢，非常感谢车主 Sean。那如果你们还记得之前他让我试驾他的1250的这个车，然后今天他终于又买了一台车。你们好。OK 啦，所以我们去看看他的车有什么啦 ，Let's go。2021年的12月份，3个月多4个月的宝宝，非常新的一辆车我不知道为什么最近我有一个新车运G20 330i， 在上一款的话，它叫做 F30 已经是蛮漂亮了。推出 G20 的时候呢，其实老实讲我觉得它的外形我会比较喜欢 F30， 但是看了这么久以来G20 呢是越看越好看除了这个尾灯有一点像 Honda City， 很像 Honda City。车的 walk around 呢，如果你们想看我比较仔细的话呢，去看看我之前做过的340i， 整个外形的这设计基本上是差不多，然后内饰也是差不多这个是它的钥匙那 Sean 还特别为它带了一个套这个套比较厚了一点不是超薄系列当你解锁了之后呢 ，Side Mirror 就会打开，它是有 Touch Sensor， 你要锁的话就 touch 一下这边，当你要解锁的话呢，手放在这边就可以了电动调节座椅啦，有一个我非常喜欢的，就是它有2组的记忆座椅，还有就是可以调节它的这个 Lumbar Support。所以让我们这个身子比较瘦或者比较胖的人呢，会比较有这个支撑性在这边。由于它是
M Sport 的原因，它就会有这个腰部支撑。M Sport Package 就会有给了 M Sport 的方向盘，所以这个其实跟340i 是很相似的哈。原装的换挡拨片已经很长了，双还加了一个更长的，所以让我们驾山路的时候呢会比较顺手。如果没错的话呢，整个内饰可以选2种颜色，一个是黑色皮，一个是橙色皮，可以叫橙色或者 chocolate 左右吧，类似这样，你们懂我的意思了哈。记得我试驾的340i 呢是褐色的，大把灯呢不再是在这儿了哈，在这儿。其实我很喜欢它内饰哦，当你关起来了之后很干净，是我的口味啦。我觉得整齐是我想要的东西，所以它把它整个把灯的排列啊都很好哈。你看，还有 Touch Sensor， 连续着上一代一样，这个 Touchscreen 的荧幕哦。你其实还可以用 iDrive 啊，这个东西我不介绍太多。如果你们想了解的话，其实 YouTube 一大堆是可以去看怎么去操作。它的冷气呢，终于是在这边调了啦，以前是转的哈。然后它里面终于有 Ambient Light。以前的 Ambient Light 是只有在门把那边有小小的灯，你们几乎都不知道。终于这个会有一个小小细细的哦，可以调很多种颜色。然后 Blue and White 它就是会有上下之分哦。OK 啦，这个东西我也不介绍太多了，你们可以去 YouTube 找到底这个 iDrive 是怎样用，太多了我们介绍不完哈。以前很多人在嫌弃 BMW 的仪表盘人家 Volkswagen 安装什么奥迪安装做到 Full Digital Screen 给你们结果 BMW 这一次呢就加上了 Full Digital 的 meter 给你们。我有一点看不习惯它的 RPM 是这样子上逆时的我们通常看惯的是顺时的，但是不管你今天切换到什么模式比如说现在是 Comfort， 我按 Eco、Comfort 或者 Sport， 那个颜色改变而已咯，它的排列还是一模一样的。方向盘可以调整前后上下，所以给我们驾驶员来讲的体验很不错，可以放得很外面，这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方向盘比较粗一点我们下车看看其他地方。风琴式踏板要拉2下 BMW。现在终于就是button了。其实我觉得后面的椅垫比 W205 的 C Class 来的更好坐，它很长 ，C Class 比较短它前面的座位已经调整我的驾驶座位了，我身高173，这边有一个拳头，头顶上呢有一个拳头，2根手指的高度，里面内饰都是黑的，只要你买 N Sport 的话，里面都是黑的。这里还有一点阅读灯。这跟 F30一模一样的，没有改变。后面还有冷气出风口还可以调所以它是一个 Tri Zone 还有2个 USB 插口。当你打开门之后，这边会有亮着红灯一直在亮，所以晚上的话比较安全让后面的车知道这里是门在开着的。双出的排气管这个尾箱呢是 Spring Loaded 就是说它会自动弹上，但是下的话你要用手关了。椅背呢可以做倾倒，这里是不会有备胎因为它是 Run Flat Tire如果你是买到 M Sport 的 BMW， 会有一个小小的所谓的酒窝在这边，看了比较 sporty 嘛。后面的轮圈跟前面轮圈是一样尺寸，18寸但是后面的轮胎是比较阔的，255/40R18，前面呢是225/45R18所以后面是有刹车卡钳你会看到 rim 这边写 M Sport大概2个半手指原装因为它有 M Sport 的 suspension， 配搭着 Michelin PS4 的 Run Flat 轮胎，但是算告诉我咬地不怎么样因为是 Run Flat 还有很跳做过 Run Flat 的人都觉得不太舒服M Sport， 只要你买上 M Sport， 它就会有配搭着 4 port 的卡钳，所以你看到卡钳这么大。如果你是买320那些是不会给这个的。其实我蛮喜欢它这一个新的车头灯 ，F30的 LCI 版本我都觉得蛮漂亮的。来到这边我会觉得更高级、更漂亮，但是在马来西亚里面它是不会给你 Laser Light， 除了你是买340i 才会有LED fog lamp这副引擎的代号为 B48F30的 LCI 版本也是在用着的 B48 2.0公升涡轮增压引擎。你会看到这边写 Twin Power， 不要以为它是什么 Twin Turbo其实 BMW 所谓的 Twin Power 的意思就是 Twin Scroll Turbo 双涡流。简单来讲呢，这个技术呢会让你的 Turbo Lag 更少，258匹马力，还有400牛顿米。只要你在1550转的时候，它就会产生的400牛顿米。ZF 8速的 Automatic Transmission， 一目了然。你会看到这里还有一个洞啦这副引擎比较小，这个位置应该是让340i 可以放下这么大的3.0公升的直列6缸吧。力不够紧，还不够紧我的要大力 smash 下去。原来是要这样的话不多说了，我们就上车试驾好吧 ，Let's go。
M Sport 的话上车有个头痛。啊，因为我们很喜欢调的低嘛，所以 steering 的话没有 flat bottom 会比较难上下啦，就这样啦。OK。现在是 comfort mode 啊，哇，是 run flat 的原因啊，所以会很硬哈，但是惯了就没事了哈，我是习惯了这种啊。我是很不喜欢 run flat 是什么？它那个一下子跟你砰砰那个声音啊，好像会弄到那个避震器会坏掉的感觉啊。说你这辆车的毛利是多少了？看一下，8000，才8000多哎。对，要 service 第一个 service 9000。哎 ，first service 要9000啊，对，不是1000。没有，别那个全部9000。这样好哎，我都不知道这个事情。最快要 service。为什么你会突然想要从一个 Benz E Class， 然后突然跳下去 BMW 3系列，而且3系列你都知道会比较 sporty 一点啊？怎么会有这个想法去买这辆车？就是没有驾过 BM 的车嘛，想要体验一下。然后就是 E Class 驾到很险的话上山，太过软了。太过软了，所以就是偶尔就硬一下，偶尔就软一下啦。要硬就硬，要软就软。当时听你讲要买 Golf 啦，是不是？要买 Golf， 怎么突然会去买一个3 Series？ 我吓到那时候。我习惯驾那些比较有尾巴的车，哦。说那些短尾的车就不大习惯，因为有时候我要载货那些就不方便。哦，明白。想要就买回那些有尾的车。突然想到一个330i， 其实是一个很不错选择，我很喜欢 BMW 3 Series， 我觉得5 Series 有一点太大辆了。太大。所以现在的3 Series 也是做到很大，其实你看到后面啊，它那个 leg room 啊，腿部空间都很好，我觉得都没有什么大问题。然后这辆车呢，因为 Sean 啊，我们是 AMC 的 members 啊，所以我们经常有去投 gate 啊那些啊，去跑山路啊，所以这辆车是的确会比较适合山路啊。如果是你买 C Class 或者是这个的话我们拿 C300 来比就好了 ，C300 跟330i。如果你们看过它的 One Drag Race 0到100加速啊，04加速啊，你会觉得330i 会比较快，而且马力大家都是一样 ，tuning 不一样啊，所以 BMW 的 tuning 会比较运动化一点啊，所以整个车脚也会比较硬一点啊，然后 power 来讲的话会比较有力啊。我很喜欢 BMW 的这个油门很精准，你想要踩多少就给多少，就好像我今天还没碰到这辆车之前呢，我的脑已经知道它的感觉了，因为驾过 Mini Cooper 啦，驾过 BMW 啊，都是这样的感觉一模一样啊，所以是它的油门的那个在作怪。如果你今天驾过 Mazda 的朋友啊，它也是这样子很精准啊，但是这个好处就是有一粒德波在这边，258匹马力，400牛顿米。你看我现在 comfort mode 极轻松哦，驾到，所以我们现在车上有3个人啊，有 Sean 啊，有 Sean 的女朋友在后面啊，阿苏雷猴。我们的体重呢加起来应该有200多公斤一点，大概200多一点啊，所以看一下0到100加速。对咯，这个 Sport 按一下是 Sport， 它会记得你上一个是 Sport 还是 Sport Plus 的哈，只要是，哇哦 ，I like this display， 它有一个什么 kilowatt 的。什么？啊，这个，哇哦！哎 ，sorry， 按到后面。它的这个 meter 会跟着 auto dim 那些哦。踩完，多累一点。100，我一放油的时候扯着那个力啊，我没有做 launch control， 但是我已经 feel 到它的那个力啊。除了你一踩下去会累一点点。我第一次被一个3系列吓到是340i 啊，0到100加速3个人4秒钟。如果你们有看我那个影片的话，你们也知道，我真的是叫出来哦。但是慢慢的习惯了很多车之后啊，还好啊。应该 OK 了啊。
我很喜欢它的 steering， 现在是这个重量是很适合我。现在是 Sport Plus 是吗？对。因为我驾 FK8 的时候，它的 Plus R 是比这个还要重，所以我有一点驾到累哦。这个重量很适合我，很精准 steering， 方向盘摆一点就有了，油门也是很精准。所以这辆车是一个后驱车啦啊，所以你会驾起来的话，应该几乎没有什么 understeer 吧。John， 这辆车哦，打满一桶油啊，多少钱哦？所以我改去95啊，太贵了。95大概一桶大概接近130。130块马币，我很大缸哎。59litre。哦，你打59litre很大缸哎。对。然后你有算过一桶油走多少 km 啊？一桶油差不多有550的。如果中脚的话就是450。哇，550也没有讲太过省油，因为我看官方的他讲的数据是什么，1 litre 大概可以做到16 km per litre， 我就是咩？可能你是真的是 Eco Pro 一直加啦。对。所以我们现在 Comfort 的话会有一点中脚人哦，我觉得500公里已经很厉害了，真的。有没有考虑过啊去做什么那个改装啊什么东西吗？暂时没有了。没有了。可能过几年了，过几年可能要换 rim。可以换 rim。其实我觉得它的隔音哦，比 C Class 还要来得更好嘞。W205 的啊，我蛮喜欢它这一代的 G20 啊，因为 F30会比较没有这样舒服，然后感觉到噪音比较大一点。然后我驾到你的车哦，这里 B 乐至少没有 C Class 给到那种风声进来这边，这辆车很安静哎。然后我现在已经走着150了咯，所以整辆车还是很踏实的、很稳重的、很安静的去。所以我讲话我都不知道我开到这么快啊！你看，真的这个车真的是很定。然后如果你讲刚刚是很跳哦，当你上了 highway 你就不会没有什么感觉去了。所以我觉得在烂路的时候，你这辆车是不能开快，你要真的是要慢慢开。可能换一个 BS4 non-run flat 的话，你就可以解决你的不舒服的问题哦。对。有跑过啊？这辆车最快可以去到多少吗？210啊，有试过。也去过210啊？还可以再去没有？还可以再去到250，但是我不敢。会哟。那个可怕。后驱车，有力。啊，这辆车有一个很好的地方，我很喜欢的。它的喇叭虽然没有讲给到什么 brand 啊，什么品牌，但是它有实力喇叭，然后什么 Hi-Fi 的250瓦的喇叭。所以我们来听一下它的那个歌，那个音响。很不错哦，肯定，真的肯定，比 C Class 的 W205 啦，我想不要讲了 W206 刚刚出了嘛，W205 的 Burmester 来得好一点，真的，实力喇叭不是开玩笑啊，车身有1500多公斤啊，对，它比上一代轻了一个20公斤左右 ，F30 会比这个重过这个，然后车身降低了10mm，会比上一代降低了。然后很多东西都提升了，质感方面，以前你都知道 BMW 是比不起 Mercedes-Benz， 而且我觉得现在的 G20 真的是可以跟 Mercedes-Benz 有得来，尤其是它内饰啊，然后它的噪音控制啊，沥水肯定不用讲，沥水一定是好过 Mercedes-Benz， 然后整个设计啊，OK 了，都可以真的是可以了啦。只是说它的 aircon 这个洞放在手那边有点冷了，没办法，还要设计它的场景，很安静。上面也是 aircon 来的。哦，它不是 speaker。speaker 中间 aircon 两边这边。哇哦！我是发觉到了。我现在还知道是一个 tricks hidden features 啊，我们不知道的。OK， 这个8速 ZF 换牙了，会比上一代的 F30来得快，我蛮喜欢的。虽然说 B48引擎啊，还有8 Speed ZF 跟上一代是一样啦，但是它换牙的速度，它整个
车丢宁完全有一点不一样去，比较爽一点这辆车。那个贴背感，看我现在随便超车，没问题。bro you are the best。不过我觉得那个 brake 好像不是很够用啊，你会觉得吗？对。它虽然是 4-port 啦，但是就好像我驾那个 M340的时候，车主一直跟我讲，不可以啦，那个 brake 不可以啦，他就换掉了。我换掉了。就可能要踩深一点，我不知道啊，我觉得好像。下 track 的话就不够用了。给 Sean 一定是不够用的，因为 Sean 真的是一个 legend。怎么呢？他可以在五路一样把一个，没有什么 body roll 很少。哇，他的整个车身很定挂呢。那个热气。哇，他没有什么 body roll 的，因为通常我们讲这个是一个 D segment 啊，OC 的那个 D segment 版。我觉得，哇，很满意在这边。很满意了。就会想到第一次驾驶。为什么它可以这样的哦？跟 Mercedes-Benz 差这样远的哦。对。C-Class 的 AMG Line 都会有一点 body roll， 还比这个严重一点。可能 suspension 没有这样硬啊，可能啊。换掉那个 PS4 non-run flat 会更好。它给我的感觉就是像加 Mini Cooper Countryman。你不要看它是 SUV 一样，但是它很 handle corner 极棒。我驾过去五路一样真的是一流，看不出。真的。OK 啦，很短暂的试驾就到这了，我的 Part 1。所以留守我的 channel 啊，朋友们哈，在 Part 2的话就会把这辆车给开上安格凌云顶上去哈。还没订阅的朋友们呢，记得按下订阅。我们下一集的话就会把这辆258匹400牛顿米给开上云顶了哈。哇，你看讲一下几块，因为这辆车有力。我影片短不是因为什么哈，是这车快。给你们看一个 trick 啊，现在我是在 D 嘛，推去 S 了哦，可能你 parking 了啊，你放 P。很特别是，总之它是电子档挂的话，它会有这个功能啊。第一次啊，它会自己弹回来的。再给你看多一次。D 放弃 S 放 P。非常感谢 Sean。好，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OK。嗨，期待已久的330i M Sport 终于可以有机会开上山了，很期待，很紧张。好了，各位啊，影片就到此结束啦。如果喜欢看我的影片的朋友们呢，记得按赞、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我们下一期的 Part 2冲上云霄再见啦 ，Goodbye。